来看泰国这一间餐厅，怎么撞成这样子啦？好像电影《绝命终结战》一样，太惊险了吧！一辆车突然从餐厅外面冲进去，而且还冲到用餐区，所有的客人全部吓坏了。 一对男女坐在户外悠闲的享用美食，突然一声巨响，旁边突然冲进了一辆轿车。当时男子发现异状，往后看了一下，下一秒车子就加速冲了进来，撞坏桌椅，所有人吓得仓皇而逃。从室内往外看，汽车飞进餐厅，宛如电影《绝命终结战》的情节。还好这起意外没有造成人员受伤。美国马里兰州则发生了火车撞上连结车的意外，画面中可以看到连结车驾驶没有注意到停车的标志，直接开了过去，接下来就遭到火车直接从中间撞过去。 It's right there before they start blowing. 目击者表示，火车当时在对面的轨道上，导致司机更难的察觉。惊险场面也在泰国上演。画面中，这名骑着脚踏车的男子冒险穿越铁轨，正当他要冲过时，转头一看，火车刚好经过，他吓得停下脚步，脚踏车直接被火车撞翻。 另外，印度这一群人试图穿越铁轨，突然大家往左边一看，慢慢往后退了回去。一名男子骑着摩托车试图要回转，没想到却卡在铁轨上，但他不打算放弃，还蹲下身挪动。眼看火车就要到了，他只能无奈逃跑，摩托车也瞬间被火车撞成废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 再来，国际消息是在加拿大的萨斯克彻温省发生了随机攻击事件，有10个人死亡，15人受伤。警方说现在锁定了2名男子，还请当地的民众要躲在安全的地方，小心有人闯入。还说如果看到可疑车辆，赶快先远离，再报警。 加拿大发生恐怖的随机杀人事件，2名男子持刀攻击路人，已经有10人死亡，15个人受伤。2名凶嫌驾驶一辆黑色的轿车逃逸。Canadian authorities are calling it a mass stabbing, encompassing some 13 crime scenes. A manhunt is now underway. 警方目前已经锁定了2名嫌犯，并公开姓名和相关的资料。有一部分的受害者可能自行前往就医，预计受伤人数会再增加。Here that some of the victims they believe right now may have been targeted, but others may have been random. 警方召开记者会，呼吁民众不要离开安全的地方，注意是否有人闯入住所，也不要随意的搭便车。加拿大总理杜鲁道也宣称，这是一起惊恐而且令人心碎的案件，政府正在密切关注案情的发展。 另外，在美国纽约曼哈顿发生了一起抢劫事件，一辆黑色宾士车在大街上猛烈撞击另外一辆银色丰田修理车，两车在路口相撞，还波及到停在路旁的车辆。 车子停下之后，抢匪从宾士车下车，殴打银色车辆的驾驶，抢走了一个手提包逃逸。整个过程宛如动作片电影情节，让目击的民众吓傻。另外，在维吉尼亚州的诺福克市发生了枪击事件，造成2人丧命、5人受伤的惨剧。这些受害者大多是当地的大学学生。枪击现场原来正在举行聚会，但因为不明的原因争吵，随后就发生了枪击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 好，再来，我们为大家插播一个最新消息：发生大地震是在大陆的四川的甘孜州泸定县，在12点52分的时候是6.8左右的这个地震哦。那震源的深度有16000公里，然后接着在四川的雅安市的石棉县又有2.9级的地震，这个震源深度大概是10000公里，然后持续一直有余震的发生。首批的救援人员已经出动了，稍后有最新消息我们持续为您掌握。那再来，我们来看到最近天气好像真的也怪怪的。大陆北京呢，礼拜天傍晚下了冰雹，然后呢，强风又来了，暴雨也来了。天，这个天气状况真的是只能用可怕来形容。那当地气象局呢，一次发布了冰雹、雷电、大风3项警报，而且这个冰雹甚至砸到这个地铁的出入口，沿着手扶梯持续的往下。民众呢都是抱着头快跑啊！通往地铁站出口的手扶梯竟然有冰雹砸进来，一颗一颗冰雹沿着阶梯往下弹，速度快得有如子弹，乘客吓得惊呼连连。走到出口外头，风雨交加，雨势惊人，路人手拿包包冲进地铁站避难。大颗冰雹洒落地面，发出噼里啪啦声响，犹如爆米花不停炸开，整条路几乎完全被覆盖，像是铺上了一层白地毯。
捡起冰雹一看，每颗都像鸟蛋一样大，砸在车辆挡风玻璃上，根本看不清前方的路。北京周日晚间降下冰雹，伴随8级强阵风和雷阵雨，市区出现惊人的高频率闪电，当地冰雹、雷电、大风3项警报齐发，北京2座机场至少600架次航班停飞。超强巨浪打向岸上，如猛兽般惊悚骇人。台风深蓝诺又转为强台，在大陆浙江掀起10公尺巨浪，最大风力达到16级。浙江全省紧急疏散31万人，多地宣布5号停课1天。深蓝诺经过大陆持续北移，预计将在6号清晨登陆南韩。济州岛首当其冲降下豪雨，明天为止最大雨量预估将来到400毫米。南韩全国机场500多班航班中，有超过一半的300多架次全数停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我们再来关心俄乌战争。真的还在打，超过半年了，还没停。乌克兰最近临近的这个赫尔松前线有一处城镇，民众开车在路上，结果就遇到了爆炸事件，差一点他就被炸到。那现在乌克兰打什么战术呢？推陈出新，说一辆乌克兰的坦克居然在进行超视距的打击，而且是精准的打到10公里外的俄军坦克。路上白色汽车直直行驶，眼前突然发生爆炸，火光一闪，浓烟冲天，车子穿越烟雾，急忙停了下来。还好车上人没大碍。爆炸发生地点距离俄乌战场乌克兰的赫尔松前线只有几公里距离，乌军前几天才在赫尔松展开反攻。更惊人的是，通常坦克和坦克对决都是在视线距离范围内直接射击，但一辆乌克兰 T-64BB 坦克竟然能从10.6公里外对俄罗斯坦克进行超视距打击，创下有史以来坦克击杀的最远距离。专家分析，除了靠小型无人机帮忙瞄准方位，还有在安卓平板上安装的乌克兰智慧地图绘制软体，提升侦查效率。另一方面，俄乌战争一打就超过半年，战争导致能源价格飙涨，英国民众的日常生活也因为账单金额暴增，苦不堪言。不过，乌克兰第一夫人欧莲娜接受英国媒体专访，道出血泪辛酸。Our people get killed. So when you start counting pennies on your bank account or in your pocket, we do the same and count our casualties. 欧莲娜心痛表示，俄乌之战拖累全球经济，连英国人都开始担心口袋里的钱，更别说乌克兰，经济惨，性命更受威胁。战争造成的恐怖危害绝对跨越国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